咱那个手法一开始没有那敲的是吧？有，我刚才一紧张忘了。给您擦拭一下耳道，会有点凉哈。今天就这家昆西道和采耳。你好，欢迎光临昆西道和采耳，跟我这边来吧。开始给您采耳。嗯。你要是觉得耳道哪里痒的话，需要用工具动你带的那个地方，你可以跟我说。行。现在开始给您打耳膜，会有一点哗啦哗啦响。行。
这是一个筋膜，会有一点痒哈，打的过程中。好的。耳朵有不舒服吗？没有。现在拿这个鹅毛给你打下耳朵哈。行。给您擦拭一下耳道，会有点凉哈。这边耳朵有不舒服吗？没有。没有的话，咱踩那边了哈。好的。